据猫眼专业版实时数据，截至2月3日0时，电影《这个杀手不太冷静》票房达4.76亿，演员玛丽主演电影累计票房破100亿，成国内首位100亿票房女演员。2月2日凌晨，凭借《长津湖之水门桥》和《奇迹笨小孩》的火爆，易烊千玺成为最年轻的00后百亿票房演员。仅隔一天，玛丽也达成了这个成就。玛丽曾主演《夏洛特烦恼》《羞羞的铁拳》《一念天堂》《来电狂想》《阳光劫匪》等电影，并凭借精彩表现成为当下喜剧界最成功的女演员之一。在新片《这个杀手不太冷静》中，她饰演女明星米兰，比起《夏洛特烦恼》《羞羞的铁拳》来说，戏份并不重，不过依然展现了她具有个人风格的喜剧魅力。贺岁档开启之前，有望成为中国影史第一位百亿票房女演员的人选。还有周冬雨95.78亿和白百合98.72亿。然而周冬雨主演的《平原上的火焰》突然撤档，白百合的《门锁》只获得2.42亿票房，二人距离100亿票房仅一步之遥。彼时玛丽主演的电影票房离100亿还有一定差距。不过贺岁档开启后，玛丽携李茂扮太子、东北虎、这个杀手不太冷静先后来袭，个人票房迅速攀升，最终拿下了中国影史首位百亿票房女演员的荣耀。